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个人也需要组织图。这个组织图是伦赫伯特发明的，它非常的好用，我们来听听看。它是圆形的，有7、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是这样圆形。那我们来看看，一个个人来说，他必须要先做决策。决策打个比方，画家他要决策，决定我要画山水画，还是要人物画，还是要抽象画，这是他的决策。决策好了之后，他必须要跟人家沟通，不能够因为我要作画，所以我电话都把它阻断了。那还是要跟亲人都要让他们了解，才能够得到支持。第二，他还要第二部门就要宣传。过去他画画有参加过什么，得过什么奖。那财务的部分就必须要量入为主，然后要努力的生产。生产就是每天要作画，作画他也有固定的时间，不能够因为自己一个人在家里边就会懒散。好，那画好了就要审核，然后他还要透过更多交往，去参加 ENI 啦、福伦社啦、蒙济社啦，任何的社团，让人家知道他是一个怎么样的画家。那这样他会开始整个 flow 才能够顺畅。我们来看看为什么一些画家会很穷，就因为他只懂得每天作画，很努力的画画，然后他当然有决策啊，我要决定做什么。但是很多的人，他是把电话都阻断的，因为我要专心作画，我不跟人家沟通，那也很少宣传，那财务当然就不行。画好了之后，通常他会自己在家里审核，我这一幅画哪个地方要修，这个会做。但是最差劲的就是他没有去透过外界的联谊去认识更多的人，那当然会穷困。那我们来看看，假设一个画家他不是走这样的路，他努力的生产，而且他还会在做决策之前要先跟人家沟通，哎，你们最喜欢怎么样的画？有些人就会告诉他，我办公厅希望后边有个富贵图。好，那富贵图就要画牡丹。好，那他就可以做决策。好，我这一期我就专门来画牡丹。那他也要让人家知道我曾经得过什么奖。当然，财务来说，他只要懂得量入为出。画好了之后还要加以审核，并且更重要的，他要去参与更多的社团，让人家认识他。那这样他开始整个flow就会顺。好，也许人家告诉他，对，你画的牡丹呢，这个都是有半朵半朵，这是有残缺的。他说不，这是富贵满盈。看你讲怎么解释啊？这个如果透过沟通之后，你会发现到，哎，渐渐的也会更多，所以他的财务当然也会更多钱。所以看一看，同样是一个画家，可以是很富有的画家，也可以是很穷困的画家，就因为他懂不懂得把自己也变成一个组织。好，谢谢。